你好，欢迎收看张老师科普，我是张老师。乌鸦的外表漆黑，叫声嘶哑吓人，所以被大多数人认为是不祥的象征。民间也有乌鸦头上过无灾必有祸、乌鸦叫或是道等俗语。虽然我们理智的知道这些说法都不科学，但乌鸦特别的叫声还是让人印象深刻。在国内，鸦科鸦属中共有9种乌鸦，它们的叫声都很嘶哑，但不同种类的乌鸦叫声还是会有些差别。这一期我们就一起听听其中常见的5种乌鸦叫声，看看哪一种才是你印象里的乌鸦吧。第一种，小嘴乌鸦。小嘴乌鸦体长在45至50厘米左右，除了西藏、重庆、贵州、安徽、江苏之外，其他省份均有分布。它们全身漆黑一团，无论是喙、虹膜、脚全都是黑色的。不过如果在顺光或侧光观察它们时，能明显的看出它们的部分羽毛会带有蓝色、紫色或绿色的金属光泽。它们冬天时常会在市区里休息，然后成对或成小群的去市郊的垃圾场觅食，朝9晚5。它们叫声为粗哑喧闹的嘎嘎声，下面我们来听一听。第二种，大嘴乌鸦。大嘴乌鸦又叫巨嘴鸦，体长约46至59厘米，遍布全国各地。它通体漆黑，部分羽毛带有不同程度的蓝紫色金属光泽。它有一张相对较长呈匕首状的喙，上嘴端向下弯曲，略呈钩状。它平时以腐肉和人类的剩菜为食，也会与其他鸟抢食，常会结群攻击并追赶其他鸟类，尤其是猛禽。它们会发出多种粗哑的叫声，下面我们来听一听。第三种，白颈鸦。白颈鸦又叫绿颈鸦，体长约44至53厘米，国内除了新疆、青海、西藏、宁夏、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之外，其他省份均有分布。不过，现在白颈鸦的数量比以前要少了很多，所以并不太常见。它是一种很独特的乌鸦，黑色白颈圈从头后一直延伸到胸部，并在此处变窄成一条细带。它的叫声音会比起小嘴乌鸦和巨嘴鸦更高，下面我们来听一听。第四种，秃鼻乌鸦。秃鼻乌鸦又叫蜂鸦、山老公，体长约46厘米，国内除了云南、贵州、西藏之外，其他省份均有分布。它的形态近似小嘴乌鸦和大嘴乌鸦，最大的标志是嘴基的淡斑。它的叫声与其他乌鸦相比，音调会更高一些。下面我们来听一听吧。
种，达乌里寒鸦。达乌里寒鸦，俗称寒鸦、笑鸟，是一种小而强壮的鸦类。国内除了海南之外，其他省份均有分布。它们白色的颈部和腹部，很好的让它们和其他乌鸦区分开。它们喜欢在稀疏树木的开阔地带活动，会发出小狗般的吠声和嘎嘎声。下面我们来听一听。好啦，国内5种常见的乌鸦叫声就分享完了。上一期猜猜我是谁的答案是小嘴乌鸦。我是谁？我是谁？你能听出他是谁吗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啦，请帮忙收藏、点赞、转发一下，关注张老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